Hello， 大家好，现在我们来讲解一下第三周的作业。首先是这个21题，他说这道题目里面他说的是男子里面有 5% 的是色盲，女子有 0.25% 的是色盲。其实本身是一个比较简单的题目，就运用一下这个变异式公式就可以把答案解出来的。但是有些同学呢可能会犯一些小错误，比如说很多同学会把这个0.25% 这个画成小数的时候画错了，正确是0.025，有些会可能直接得到了0.25啊，有些会是0.00025啊，0.025啊，这些答案都有。注意一下百分位，只要把这个小数点往这个左边移动两位，所以就多两个零。然后更常见的错误是这个把这个条件概率和这个基事件的概率搞混。注意一下，其实条件概率和普通事件概率最大区别在于它的样本空间是不一样的。我们来看一下这里，他说男子中有5%的是色盲的，然后所以这时候它的样本空间是男性。所有的男性，然后女子中有0.25%是色盲的，这时候样本空间就是全部的女性。所以呢，我们现在是从男女人数相等的人群中，就是说所有人不分男女，所以这就是整一个不分男女的所有人的是一个整一个的样本空间。但前面的这些呢，男子中有5%是色盲的，女子中有0.25%是色盲的话，他们就是样本空间有不一样了。所以这时候用的是这个条件概率，而不是基事件的概率。所以这时候事件 A 跟事件 B 的基事件的概率不等于0.05。你要算的话，你要用这个条件概率去算，就等于上面这个，而不是直接等于0.05。其实这个条件概率和基事件的概率呢，在后面题目中也有同学是搞不清的，他们没有区别到他们是什么关系，怎样才算是基事件的概率。如果我告诉你全部人中有5%的男性色盲，那么这时候这个5%就是一个基事件的概率了。所以大家要注意区分好这个条件概率和这个基事件之间概率，主要是区分一下，看一下他所说的样本空间到底是怎样的样本空间。然后第22题呢，其实也是没大多大问题的，起码大家不会算错数。然后第二小问就一般情况下都没有什么问题，就是带一个变异式公式，把题目说到的概率带进去，就可以得到最后答案了。反而是第一题有问题，第一小题呢，我是利用它的对立事件非 A 非 B 来算的，但有同学呢可能直接想算这个PC。它是等于这个直接算的话，可能他说是等于 PA 加上这个 P 非 AB， 这其实没问题的。但是呢，因为这个事件 A 和这个事件非 AB 呢，这两个是互不相容的。你想想 ，A 发生的非 A 肯定不会发生，那非 AB 呢是事件非 A 的一个包含于事件非 A 的，所以他们俩也是互不相容的，所以他们之间的概率可以直接加起来。但是有的同学他在算这个时候直接把这个非 AB 这个事件的概率呢直接当成了1/2，其实这里也是
没有搞清楚这个条件概率和这个基事件概率之间的差别。它这里都是有前提条件，就是说第一次及格和第一次不及格的情况下，它的概率是多少？所以它的样本空间，如果它告诉你第一次不及格了，它已经确确实实的发生了，这时候它的样本空间是建立在第一次不及格的时候，第二次及格和第二次不及格分为这两种事件，所以呢，它不是在整一个样本空间，就是它参加两次考试，你都不知道它第一次是不是及格的，你就不能断言它第一次及格、第二次不及格的这个基事件，它的概率是二分之 p。所以我们这里如果要算的话，就要用乘法公式来算了。加上这个 p，要这样算的话才能算到正确答案，所以大家要注意一下，真的要注意一下，区分清楚这个条件概率和这个基事件的概率。然后第二小题基本上就没什么问题了。然后第29道题呢，主要是这个独立事件之间的概率，因为是相互独立的，所以它们之间，或者是。因为这个事件 A 和事件 B 是互斥的，就是互不相容的，所以它们这个和事件的概率可以直接加起来，所以就等于0.57了。第一题基本上没什么人做错的。然后第二题呢，因为他们夫妻之间的血型是相互独立的，所以他们基事件的概率可以直接乘起来，就是等于这个数。然后有问题的会是在第三题开始就有问题，因为他们有些同学觉得第三个小问和第二个小问是没什么区别的，但其实有区别的，因为第三个小问它只要求其中一个人是 A 型，另外一个人是 B 型，然后第二小问它是限定的妻子是 B 型，丈夫是 A 型的。所以呢，第三个小问呢，它还多了一种情况，就是反过来的是丈夫是这个 B 型，妻子是 A 型的，所以呢，其实就相当于这个概率乘上了二。我这里是把他们每个人两种情况都算出来了。哦，第四小题呢？第四小题它是求至少有一个人是 O 型的概率，我是预。至少有个人是 O 型。一般情况下，如果采取下面这种方法减去它对立事件的概率的话，就没什么算错的。但是，在这个算这个至少有个人是 O 型的话，有些同学是直接算的，比如说是丈夫是 O 型，然后妻子不是 O 型，加上这个丈夫是 O 型，妻子是丈夫不是 O 型，妻子是 O 型的。然后他就忘了加上这个丈夫、妻子都是 O 型的这种情况，所以直接应该直接用这个事件的这个和事件会比较合适。好了，这就是29题主要出现的问题。然后接下来是这个36题，36题。基本上就没有什么错误了，主要是它的这个和事件的概率公式写出来会比较复杂，只要带进正确的数字算，正确算出来呢，答案就很容易出来了。其实用另外一种方法减去它的对立事件的概率呢，这样算起来会更加简单，就不用写这么长的公式，很容易出现这个计算错误。然后到了B 做题的最后一题是这个抽牌问题，这个抽牌问题一般会出现三种答案，第一种是三分之一，
第二种是二分之一，第三种是这个三分之二。当然呢，这三分之二就是正确答案了。算到三分之一的同学呢，是没有利用到这个条件。你想想，他告诉你了，朝上的那一面是黑色的。你想想，如果不告诉你这个信息，这个两面都是黑色的这个概率就是三分之一了。但是在告诉你这个信息之后，他如果你还算出来三分之一，你想一下，他们两个事件是相互独立的吗？很明显不是的。你上面那一面是黑色的，跟这个，你拿到一张全黑的牌，他们不是相互独立的。所以算到三分之一，同学其实是没有充分的利用到这个条件。然后算到二分之一的同学呢，其实没有正确的运用到这个条件概率。我们把这个事件 A 呢设为朝上的那一面是黑色的，事件 B 设为这朝下的那一面是黑色的，所以这个事件 A 的概率是二分之一。为什么是二分之一呢？其实它有三张牌，但是一共有六个面，这六个面中有三个面是黑色的，有三个面是白色的。如果你只考虑朝上的那一面的话，那么你朝上那一面是黑色的，就是六分之三，所以就是二分之一了。同样的，其实这个事件 B 的概率也是二分之一的，朝下的那一面跟朝上的那面，你如果单独去考虑这个事件的话，都是二分之一。那么他们两个一起发生，就是相当于拿到了一张两面都是黑色的牌，因为一共就有三张牌，所以就是三分之一了。然后根据这个条件概率公式算出来，就是这个三分之二了。其实这道题跟这个我在课上讲的那个上扬与汽车那题有点像，很容易被我们的主观印象就判断它可能就是二分之一了。因为很多人想，如果朝上的那一面是黑色的，那么下面朝下那一面，要不就黑色，要不就白色，所以是二分之一。其实根本，如果朝上那一面是黑色的话，出现下面是黑色的和下面是白色的，它的概率是不一样的。所以这个条件概率问题就告诉我们，不要被主观的印象所迷惑。正确答案是三分之二，而不是二分之一，更加不是三分之一。然后下面我们来讲一下这个选做题。选做题的19题呢，其实并没有什么难度，只要正确的运用这些乘法公式，很容易就把概率算出来了。然后后面那题呢，也是正确利用这个乘法公全概率公式，就可以把最后答案算出来了，只要不算错数的话。所以把它放在选择题，是因为我觉得可能做起来比较麻烦，所以就放在后面了。然后13题的话，13题其实也没有太大难度，主要的错误出现在这个在 A1 条件下事件 A2 发生的概率。这里有些同学会把它误认为是这个0.99。有些东西是认为这个 p 的 a2，在这个 a1 的条件下，加上这个不是，应该是这个，在这个 B1 的条件下，有些同学认为它是等于一的，其实它绝不对，绝对不是等于一了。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如果画一个图出来的话，这是全体的样本空间。然后呢，这个A1 跟 B1 呢，其实是把这个样本空间分成了两部分，它们两个是对立事件，要不发生 A 事件，要不发生 B 事件，我就这么画了。假设这样分的，
怎么分的？把这个样本空间分成了两部分。这是 A1 的部分，这是 B1 的部分，然后呢，还有这个 A2 这个事件，我们把它画成一个圆。这个圆呢，代表的是这个 A2。那么这个 A2 呢，在 A1 条件下发生的部分呢，就是这里。就是蓝色吧，在 B1 条件下，A2 发生的部分呢就是这里。那么它们两个加起来，你看得到什么？就得到了这个 A2 部分这里。所以它们两个加起来，其实只是等于这个 PA2，而不等于一。而这个在 A1 条件下。A2 发生的概率呢，是怎么求呢？其实这个是等于这个 B2 在 A1 条件下发生的概率，一减去这个，它们两个 BA2 跟 B2 是一个对立事件，所以它在 A1 条件下。A1 发生的，他们两个仍然是对立事件。假如说这个小的是这个，剩下的部分都是这个 A2 了。所以我们要注意一下，并不是他们的条件加起来等于一，它就等于一，而是他们这个事件加起来是对立事件，他们才是概率等于一的。有些同学就是在这里算错，所以最后答案就有些不对了。要注意一下。然后到这个37题，其实也没有什么问题，只要运用好公式就好了。我看大部分同学都是算的是正确的答案，应该没什么大问题了。我再看一下39题，39题有同学说没有理解到这个题意在讲什么。其实他说的是，他有一个船，它是运输某一大批的物品，比如说有1万只灯泡，但是它运输呢肯定有损坏，比如说你刮一下风啊什么碰碰撞撞的，它这些灯泡会有损坏。比较好的情况是只有2%的灯泡会损坏了，就是1万只里面有这个200只是坏了的，然后也可有可能是损坏10%，也有可能是损坏90%，但是我们不可能把全部灯泡都检查一遍，然后因为太多了，可能不止1万只，可能是10万只、100万只灯泡的话。你全部都检查一遍，太费时间了，所以这时候他就抽查几只，根据这个抽查情况去判断这个整批物品它的损坏情况。其实他讲的就是这里，所以呢，他现在呢是抽3只灯泡。如果你想想，如果抽到3只灯泡，这3只灯泡都是好的话，你想一下，肯定是可能它损坏程度会比较小。但是如果你抽到三只都坏的话，它就是可能损坏程度比较高，可能是90%这样子。这里呢，可能有同学不理解为什么它一定会是发生这3个条件，要不损坏2%，要不损坏10%，要不损坏90%，这是题目条件限制。其实，在日常生活中，你根本就没有办法去预计它损坏了多少，但是你可以通过抽查大概的估计一下。那么这时候呢，他们这些损坏程度不同的概率呢都给出来了，一个是0.8，一个是0.15，一个是0.05。然后他现在抽了3只灯泡，然后发现这3只灯泡都是好的，没有损坏的。然后把这个事件呢记为 B，
然后就求这个，我们抽了三只灯泡，三只都好的，那么它损坏2%的概率是多少呢？它损坏10%的概率是多少呢？损坏90%的概率是多少呢？因为他们现在他说物品的件数很多，取出一件不影响后面一件是不是好品的概率，就可以把他们之间看就是相互独立的。所以这时候呢，我们只要利用这个贝叶斯公式就可以把这个概率求出来了。首先是要求这个，如果有2%的话，那么你抽到三只灯泡，你损坏了2%的话，那么你抽到三只灯泡都是好的话，这个概率就是，你损坏2%就是有0.98%。98%的灯泡都是好的，你连续收了三只好的，就是0.98×0.98×0.98，就是这个数了。然后你，如果你损坏了10%的话，你现在抽三只灯泡，然后发现这三只灯泡都是好的概率呢，就是0.9×0.9×0.9了。然后呢？你抽了，你如果损坏了90%的话，你抽到三只灯泡都是好的话，它概率就比较少了，因为只有0.1的灯泡是这个好的，所以就0.1×0.1×0.1，所以这个概率算出来的话，你后面代入这个贝叶斯公式，所有的都可以算出来了。事实证明呢，如果你抽到三只都是好的话，你是这个。损坏90%的可能性相当低的，就基本上很多人都会认为是只有损坏了2%，然后也有一定的可能是损坏了10%，然后如果要损坏90%，就基本是不可能的，这概率太小了。所以这39题就是算到这个问题，到了最后一个生日问题，生日问题其实在书上这个。11页的例三有讲过。我出题的时候其实没想到，有同学跟我说了，我才发现，哎，原来是哦。然后这个就已经把这道题里面我特地把这个特殊情况，2月29日的去掉了。有些同学在算这生日问题的时候，很多人都是这样算的。他想就是50个人的生日不同嘛，所以就从365天你抽出50天，50天是不一样的就好了。那它的概率空间呢，一共有，因为每个人都可以有365天，中间随便抽一天出来，所以呢50个人呢就是365的50次方，但是其实。这里呢，上面这个是没有顺序的，下面这个是会产生顺序的。比如说这个小明是在365天中抽了1月1号，然后小红是在365天里面抽了1月2号，这种情况后面都不管了。然后跟这个小明抽了1月2号和这个小红抽了1月1号，他会在这个。样本空间里呈现，是2种不同的情况，即使后面的全部一样。但是如果在这里的话，你想想，365天抽了50天，一个是1月2号，一个是1月1号，就是同一种情况了。所以它这个样本空间和这个事件的基本事件，数目是不匹配的，所以它这个概率算法是错误的。我们也可以简化一下问题，去感受一下下面这个是有顺序的，上面这个是没有顺序的。比如说这个某一个学校1年级有3个班，分别是1班、2班、3班。然后如果从1年级的学生中随机抽2个人，一个叫做 A，一个叫做 B，然后问这个 A 跟 B 2个人在同一个班级的概率。
那么这个，我们呢就可以把所有情况列出来，因为 A 跟 B 呢都可以在三个班中随便抽一，随便选一个班，一班、二班、三班，所以，A 有三种选择，B 有三种选择，所以就三乘三一共有九种选择了。但是如果我们是从三个班中随便抽两个班，其实只有三种选择，要不就是一二。要不就是二三，要不就一三，就是他们如果在两个不同的班，其实你看一下，一个在一班，一个在三班，和一个在一班，一个在三班，这两种在一个抽取这个组合里面，他们是相同的，没有区别的。但是我们在这个样本空间里面，他们是有区别的，因为有顺序。一共九种情况，所以正确的来讲呢。两个人在不同的班级，一共是有这个三取二的排列数的，所以就三乘二，就是后面这六种。所以我们注意一下这个样本空间算的基本事件数目的方法和这个事件算的基本事件的数目的方法要一致。所以上面应该是用排列，而不是用这个组合。正确解法就是，上面是排列，下面是组合。当然，你也可以是这么理解的一个抽屉问题，就是在第一个人在365天里面随便选一天，他就就那天就是作为他的生日。然后第二个人呢，因为前面一个人选了一天，他只有364种。4天可以选了，在后面一个人就只有363天可以选了。到了第50个人呢，他就有316天可以选了。然后把他们乘起来了，最后算出来是约等于这个0.02的，所以减去这个54个人生日都不同的概率，就算出有97%的人，他们是不是有97%的概率呢？是50个人里面，至少有2个人生日相同的。其实一旦把这个人数加大的话，它也概率增大。那么班上一共有100多个人，就很基本上，可以说很有可能，非常有可能是有2个人生日相同的。你们有兴趣就互相去问一下生日吧，找一下跟自己生日相同的人吧。然后就是，这就是这次的作业。